大家好，欢迎看大家来听这些叙述。那我想可能那个赖兄他是第十届，他对这个很清楚。那可能有些人不了解，所以我基本上是做一个背景的说明。那这个是瑞典的一个方式，它是就是一个用过的燃料棒，然后放在现在瑞典的做法就放在那个铸铁里面，那外面再铜罐，然后再放在那个生成地就是放在那个处置洞里面。那这个就是它整个现在处置厂的状况啊。这个是深圳地质处置的 SKD 的，就是瑞典的一个状况啊。它这个怎么样把那个就是那个罐子放进来啊？那这个可能如果去看那个影片，那个网络上有影片，你们去看会更清楚。那是什么罐子啊？没听清啊。那罐子的它的罐子就是里面先用铸铁嘛，哦，然后外面再套在那个铜罐里面 ，copper 里面，这个图来讲的话，是我们的核能研究所2002年，就是所有的现在我们台电委托那个核能所，还有那个工研院，他们做的那个所有基础的研究，他们现在做的一个。基本上他们就是要用这种方式啊，这是地表嘛哈，然后那个处置隧道，这个处置隧道，然后呢这个是处置孔，然后处置就是说这个处置孔呢，它是废料罐嘛哈，然后呢废料罐你放进去，它是还有一个 gap 嘛，所以它需要一些缓冲材料，然后上面再一些回填材料，那基本上这是我们国内的设计的标准。好，那我们这个尺寸。那个是对不起，那个是中接触也还是最终的？这是最终的，最终的哦。就是这个是有没有？它是废料罐嘛，然后铜质的外壳那个铸铁衬里哈，里面是铸铁，然后这个缓冲材料它是一种膨润土，这个膨润土有一个现象，它如果遇到水，它会膨胀，会体积会扩大，所以它这个这个罐子放进来，那里面这些 gap 呢，它是希望利用这种膨润土的方式，如果有遇到水，它会膨胀，所以把这个里面的空间都密码。然后这个是处置母岩上面这个是膨润土加一些就是一个圆屑放在上面，就是如果你在处置母岩这边挖一个洞的话这个废料罐放进来。然后你要回填一些膨润土，然后上面再封起来，这个是我们2002年就决定这样的一个设计方式。哎，请教一下，一边讲一边问可以吗？等一下我会讲。你要讲瑞典都会把详细。不是我的，我想及时问一些问题可以吗？那个东西会不会怕地下水？因为它遇到地下水，它就会膨胀嘛，就会固定嘛。对对对，所以它的设计概念就是说，你遇到水的时候就会膨胀。然后把那个空间填满。那这样子会不会怕地下水的问题？还是会啊。所以这里面我们现在谈回来，就是说很重要，这个都是根据台电的报告了哈。这个台电报告它很重要的一个所谓的基本情节的演化，就是说放进去之后，到底以后我们遇到问题会怎么样？所以它就有一条一条的讲出来，那我们就根据它讲的。然后呢，他说处置厂封闭后。就是那个我们不是挖地道进去吗？那有很多的隧道，那个废气就是那个废料的桶子放进去之后，那回填，然后每一个隧道封起来之后，那他现在讨论到，如果地下水重新侵入处置厂，母岩缓冲还有回填材料会重新饱和，然后膨润土遇水产生回胀，将废弃物。灌周围空隙以及其他空隙填塞，这是它的封闭之后会发生的现象。如果遇到水，那第二点就是会处置厂封闭后10万年，废气罐因腐蚀而失效，废气罐瞬间消失，废弃物本体溶解于地下水中，所含放射性核种随着地下水外释到近场。那这里面的讨论可就必
就会被检讨了，就说是不是，就是说那个主枝冠十万年后还是五万年就坏了，好，这就是我们可以挑战它的地方。再来，放射性核种在反中材料内借由扩散作用外释，迁移出工程壁障系统进入母岩。我们刚刚不是有挖一个洞吗？那放进去，那旁边有一些填缝材，那旁边就是母岩嘛，哈，就进入母岩。然后工程壁障迁出来这放射性核种，则随地下水质流动聚集在主质场周围之母岩裂隙中迁移，并进入主要通水道断层或破碎带。啊，就是再来就是放射性核种在主要通水道内迁移进入地表的沉积层。啊，然后沉积层中的放射性核种经由水井之抽水后进入生物圈食物链系统，然后潜在布群群体饮用水。水井后受到辐射的曝露，那这个就是说，哎，如果封起来之后，那以后发现问题的时候，那这个辐射核种怎么跑到我们的生物圈来？哦，那这个是整个一个它的设计的一个基本概念。啊，哦，啊，这些放进来之后，哦，这个进场就是它靠储存罐附近的，那原厂就属于比较远的。啊，那是这个整个刚刚那个叙述的一个概念。请问是什么是膨润土？膨润土就是它遇到水就是会膨胀，膨胀湿润。我知道了，我是说那是。等一下我会讲。哦哦，好，那这个是一个我们104年4月24号公告的放射性废弃物最终处置设施厂址与规范。那这里面的规范有几点，就是说，譬如说，他说不能放在不得列于地球化学不利有效核种运输，并属于影响处置设施安全之地区。哦，它有几点？有四点嘛，哈，有好几点，哈，一二三等等。再来，哦，那厂址不得高于人口密度区，然后厂址避免位于山崩或地陷或火山活动之地区，啊，等等厂址，然后。然后厂址，就是母岩深度距离地表300公尺以上等等，这些好，哦，那这里面它有一些规范。那事实上从这个选址规范来讲话，事实上是它是没有，你看从第六点第七点开始就避免嘛，哈，哦，那第六点是不得嘛，好，不得怎样？如果从六以上的话，事实上就是说你不得放在那个区域。那从第七以下就说避免还是可以，好，所以这个里面就会牵涉到说，哎，你的会人家国外的标准，比如说瑞典的标准，它可能很比较高的标准，或美国的标准比较高，那我们这边的区域它是。就是说避免嘛，那可能就有一个选择空间，还是可以。那我跟各位报告这个最主要就是说，那个陈欧伯利有办公室，他因为陈立伟在今年年初的时候参加全国农业会议，后来要我去弄一个选址条例。那个选址条例，我们弄出来选址条例就比这个严，就说他不得的，就说应避免的地方，我们还是把它列入不得。所以那个后面等一下会可以看得到。好，那这个是小邱的环评报告，就是小邱本来在民党执政说要放 PJ 核废料，但是呢，它里面有几点哦，它其实最重要就是说。他有提到应详细评估核种渗漏对海域生态之影响，哦，那当然有些朋友他建议说无人岛，那事实上可能以后你放无人岛可能会面临这个的问题。然后小丘那个地点呢，事实上它有很多井钻井，那个井事实上都盐化了，那是不是这个地方如果去放低阶的再放高阶的，以后会不会有一个所谓的一个就核种渗透到海边，或者说那个就是那个
底下那个母岩有海水渗透的问题，这可能必须详细去考虑的。好，那回到好，现在就说大南澳，现在我们的就是我们的那个最终处置的地点啊，现在有四个地点在调查：大南澳、金门、马祖、吴秋。那大南澳就是事实上有一个146地区。那我个人的研判，现在是四个地点还是以大南澳他们认为第一个最佳的地点。那是这个是我们去年跟这是田立伟、陈国博立伟，然后其他这些是他们的张校长等等。有关的一个人借我们到和平西去看，那这个柱子就是当初那个肖美琴他们去把它封掉了，这个柱子他本来在那边要做那个地下实验室，然后这个柱子的那个就是起圆心啊，圆心的取出来大概600公尺到500公尺，那这个也都做了很多实验。好，那这个是这是和平西，这条是和平西，那一个和平南西、和平北西。那所谓146地区，就是说，它事实上台电这边有做了很多电磁试验，像这个点都是他们测试的点，然后的报告就是可以就说有一块地是大概直径是14公里，厚是6公里啊。那这个是和平西，然后这边是和平港，啊和平电厂。啊，这边是有一个琴电海那个水力发电厂啊。那事实上我们看到很多的资料是显示它事实上就是要放在这个地方。好，那这里面就说刚刚靠海岸的开南干片岩马体，就是那个靠那个和平电厂那个地方的，还有和平南北西汇流处的和平花岗岩体。那和平岩体深部与开南岗岩体相连，它直径是14公里，厚度6公里。这是刚刚那个图是，就是说它做了一个大地电磁测点。然后在103年的时候，它由原农会审核通过了一个103年的工作计划的修正二版，里面有提到说，台湾花岗岩岩体主要分布在东部大南澳片岩中，以花岗岩片麻岩。就区域地址上一定用空中磁测三维逆推技术，或是河底岩体深部与开南岗岩体相连，规模地表出肉为大，直径达4公里，厚度达6公里，以核心岩体为地震相对安静地区，这是他的讲法。他说地震相对安静地区，这边我补充一点点。那个花岗片麻岩的岩体在地层里面的分布是不能用三角测量去延伸推理的，它是用那个逆推了哈，它有一些电磁 是不能用逆推的，就说它用三维嘛，磁测三维逆推嘛，磁测的话是说，就是重力场或地磁场什么什么那些去量的，先遥感测的一些资料，那个资料你要应用到说我底下这个花岗片麻岩岩体就是这样子分布的那个归大家，就不懂的，就没办法。所以这个等于是事实上那边就是有一个开南岗片麻岩体及和平花岗岩体啊，那这个就说事实上他们台电就是事实上是103年的成果报告里面，事实上可以看得出来，就是第一选择是的区域。那这个是和平南西、和平北西，刚刚我们有看到，实际上我们去看那天跟田立伟他们去看，那那整个场景是蛮漂亮的。那再来就是说，它的本来在100年度就要在和平西旁建设地质实验室，后来被封禁。当然我们照片呢，那个石柱，那井多大？啊，这井多大？井大概好像它取岩心好像10公分吧。叫你做地底实验室吧？啊？没有，他是就说先去取岩心，然后呢，本来是要开一个6公尺直径的，对，然后就是后来被封了嘛，哈，封了之后呢，但是呢，后来改由那个岩农会及科技部主导。
那等一下的报告你会看到为什么我们这样讲。他本来是在这个地方，就是刚刚那个一四六地区的比照芬兰安卡罗建立一个地下实验室，不单为研究实验室，也被设计作未来连接到核废最终处置厂的通道。哦，就是说安卡罗。然后，他为了达成2017年的阶段目标，哈，以每年度零建制地质实验室。这个在1999年的时候，他的一些报告就是说，哎，他要建制一个地质实验室，然后呢，临近道路的花岗岩底建制水平深入岩底100公尺以上，直径约6公尺是试验坑道。那目前台电规划委托国内隧道工程专业团队施工，若在地方无异议且相关单位的配合下进行，预计民国101年底完工。那后来大家反对就推掉了。那所以在他的就是研能会的今年的那个审核报告里面，他有提到这个，就是说因为地质试验室跟计划应付终止的执行哈，只影响的应方案。那他台电就讲啊，原地质试验室跟计划规划为一泛用型地下实验室，其建制目的是什么？一个验证与精进相关地质调查技术，第二个取得本岛结晶岩体特性资料，第三个人才培训，第四个测试重要处置设计及研建功能。那他就说里面的回答也提到说，他参照我国优格核子材料最终处置计划书规划，将以第三阶段详细场址与试验2029年到2038年是地下实验室新建室与特定场址中进行。所以这一段话也证实了地质实验室也是要旁边，就是那个最终处置厂。那这是芬兰安卡罗的地下实验室啊。那这个是入口。那现在外面有一些影片，然后你的车子进去，那你可以上网去查一下啊。如果说你这个资料没有，你可以跟那个宜兰人文基金会去调一下，他们有。好，就说马总统在102年10月24号。因为前两天是在就是芬兰跟瑞典的专家有到中华经济研究会去开一个国际核废料研讨会。那在研讨会完之后呢，这两位专家去见了马总统。所以马总统那时候就要只是经部有单位，那么后来就在103年5月19号到5月30号办理芬兰跟瑞典放射性废弃物营运设施参访活动。那也去看了安卡罗这个地下实验室啊。那他这个是不但是研究的，那事实上是连接到最终处置厂的一个通道。还有，因为事实上进行现地试验验证啊，是方能获得有信心的评估结果。像 OECD、NEA 他们认为天然瘴壁之长期安全性必须经由严格的评估确认，进行现地试验与验证，方能获得有信心的评估结果。此目的无法借由任何形态是地表调查方法或试验满足，就说你一定要去做一个现地的地质实验才有可能。然后借由地下实验室进行相关现地试验与验证确认，是确保生成地质处置安全性之最适切且最可靠的途径，也是国际间发展生成地质处置国家必经之路。那国际上非常重视地下实验室现地实验啊。根据原能会物管局他们101年到法国参加放射性废弃物瘴壁粘土应用研讨会去参访经济合作暨发展组织核能署出国的报告，他有提到说，因地质处置环境具有高度的变异性、依时性、依存性。纵使同一场址及不同区域是特性未完全相同，故国际上非常重视地下实验室与现地试验。台电公司虽因故停止花莲地质实验室坑研究计划，但仍应积极借由学界研究或学术合作等方式，设法取得潜在组织母岩室现地数据，以作为地质模型与市值模拟城市建立之依据，方能提升计划可信度并取得民众认同。好，我刚刚有提到说，现在转由原来为国科会去
个计划，就高放射性废弃物地质处置地下实验室之国际发展现况研究。那这个研究呢，是由那个淡江大学土木系的杨长义教授取得研究案。那这个研究案就是在103去年的1月1号计划开始，然后以去年的12月3日完成研究。主要研究内容为回顾先进国家地下实验室发展现况，并针对各种于地下坑道进行之试验进行评估与分析，以提出我国未来地下实验室发展规划建议。题目后来改为先进国家地下实验室严厉试验之规划与成果研析。哦，那这个报告只花了33万元。啊，这个我直接挑战吧。那这个报告里面没有回到刚才那里，你要先挑战还是待会挑战？先挑战这完全是错误的观念。他们讲的是严厉，完全在力学上面打反，那错，完全错。我们所有的这个地下，我们讲地下水的这些什么什么，那不是原始力学的领域，根本不是。那是水化学热力学的东西。后来呢，这个报告有出来了哈，这个报告科技部研究会就是先这个呢，国科会的编号是这个了哈。那报告的结论是这样：本地花岗岩质潜在长子母岩呢，故芬乃瑞典之地底研究试验室部分试验应可为我国规划以瓦埃尔试验，就是地下实验室之参用哈。但母岩强度仅欧洲的一半，这个就是重点了。我们的花岗岩母岩强度，那个就是力学的东西，他们根本就是搞错。不准许考虑低强度与高裂缝等本土特性。那这里面就这段话就非常重要，就是说母岩强度仅有瑞典、欧洲的一半，而且我们有高裂缝，就是那个你的母岩里面裂缝。上面那一句啊，那个可为我国在规划 URL 试验时参用。错，我等一下会讲，我等一下讲瑞典， okay, 我会讲为什么不可以。好，那事实上我们刚刚有提到说那个高裂缝嘛，所以我把这个就是说在103年他们自己通过的报告里面，他有提到就是说工程障壁系统中迁移出来之放射性核种则随地下水之流动，继续在处置场子周围之母岩裂缝中迁移，并进入主要导水通道断层或破碎道。刚有提到说我们的母岩的高裂缝，裂隙啊，那母岩的裂隙中迁移，这个就是说，他们提到的就是说，如果那个桶子破了，那核种跑出来的时候，它进行的一个方式，那个报告也提到就是高裂缝，这个是他的报告了哈，他说台湾未来如果有能力且时间允许，经费和仿效。那个芬兰阿基洛托处理厂处置厂址与安考的地级实验室共构方式建立，所以国科会跟科技部跟原能会的建议也是要就是说建议仿安考楼的地下实验室用共构的方式啊，那个这是报告里面的一点。那因为我们当时跟他调这个报告的时候，科技部给了那个陈欧伟立委的办公室回应说没有此报告，然后研究会说2年后来才能提供，上午报告，那我怎么拿到报告？因为国科会那时候有一个在逢甲大学有办一个工程研讨会，所以我去调资料的时候，就工程研讨会的资料也调，然后这份报告的资料也调，结果工程研讨会里面就有这个杨长义去报告的资料。但是我跟用正式杨长义的名字去调他的这一份报告，就是的时候，他就说报告被管制2年，所以事实上从这件事情可以看出，我们国家的单位就是说很怕那个报告出来，就是说认为我们的地质条件就是印度只有欧洲的一半，还有我们的高裂缝这一件事情被知道，所以他们把它要求杨长义把它管制2年，但事实上报告我们手上都有拿到。那就大马澳地区哈，就说事实上它的地址是看有关的报告是它是没有办法符合100万年稳定性质要求，因为到1992年美国能源政策法要求环保署根据国家科学院的技术建议
针对内华达州 Yukon Mountain 主制厂订定封闭后维护公共健康安全的要求，国家科学院在1995年完成相关研究报告，做出了安全评估时程为100万年的建议，并强调需依地质稳定性以最高风险发生时间计算。啊，那这个有些人说，哎，美国并没有这样的要求，是是只要求10000年而已。事实上，那个是那个我也查过美国 EPA 的报告，里面他们是有民间的团体去外诉讼，打诉讼，后来就是有定出说100万年的要求。然后我们目前整个那个台湾现在做那个最终处置的概念是什么？那就是 H12 报告加上瑞典 KBS H3 的处置概念。那 H12 报告呢，就是说这是日本的一个有它的那个报告，没人会要求，就是说我们的2017年报告应参照日本高放射性废弃物处置计划阶段成果报告，这个简称为 H12 报告，它的章节架构，章节架构。那技术研究内容，就是说以瑞典 KBS H3 处置概念进行。那台电所有经验论核准的报告，都以日本高放射性废弃物处置 H12 报告为架构。然后，这个报告中也指出日本高放射性废弃物最终处置计划中，他们就想村长、市长、县长以文献调查期间表达反对，即停止初步区域调查。所以事实上，日本是算也蛮民主的一个方式。那最近就是在2015年5月22号，日本政府一内阁会中发布高放处置的一个基本方针它一个修订版。他就说这里面很重要的一点，第二点，他说秉持地质处置的可逆性策略，被使后代子孙有较佳解决方案时，可以再提出。就是说你放进去之后，把它废料罐把它放在那个处置隧道里面之后封闭起来，那还而且要能够以后我譬如说100年后5000年之后，我们有更好的处置技术的时候，那我们还可以再取出来。这个是日本在2015年5月21号它的一个新的一个要求。然后我们2017年的报告就是说，我个人是认为初稿已经完成就是根据这几样，虽然就是说在106年完成了用过我国核子燃料最终处置技术可行性评估报告，那简称 SNFD 2017报告那这个报告要经国际同侪审查，确认报告技术品质符合国际水准那这个报告的目标在做什么？第一个，找到合适的花岗岩进行地质处置；第二个，地质处置工程技术能力是否完备；第三个，地质处置设施地质处置设施长期安全性评估之能力是否完备那今天已经10月5号了，那明年106要完成，所以不可能这个报告到就是说到106年的时候才送给原能会去审核，所以我认为就是说整个那个SNFD 2017的报告已经完成，那已经初稿完成这是我个人的推定。然后所谓国际同侪审查大概我查起来就是在103年6月9号到13号台电跟原能会曾召开用户核子燃料最终处置计划先期国际同侪审查研讨会，邀请了瑞典的 SKB 及芬兰的 POSPA 专家就技术部分提出相关建议。然后这个是最近要办的，在2015年10月20号到23号在台湾办理2015台式高放处置技术研讨会，那日本大概有11位专家，然后他最主要在组成2014阶段性成果审查报告小组。那2014的阶段性成果报告是在今年5月来6月原能会已经审完，已经上网公告对不起。然后这个就是
他的审查的那个报告书里面也讲哦，台电自己承摘述，他是说预定104年邀请日本 UMO 之专家学者，针对用过核子燃料最终处置进行国际同台审查。那他们，我们现在问他，他说不是国际同台审查啊，一定要去问台电。他说有这个研讨会，但不是国际同台审查，更是根据官方的报告，就是国际同台审查。那 NUMO 就是日本专门处理核废料以及他在处理的过后的一些垃圾的一个专责机构。然后国际技术合作交流哈，就说有那个用过核子燃料最终处置计划书2014年修订版的审查报告，但是报告里面就是说技术发有这样的一个叙述，技术发展历年国际技术合作一览表，就是这是有一个表哈，它其内容主要是一些零星的工具性技术的引进或短期的参访或研讨会的举办等。啊，这是缺少策略性或伙伴性的长期国际合作计划。那这个是整个是研能会跟一些审查委员对台电过去这几年所做的一些国际技术的合作的一个评判了哈。那现在就是说就金门地区而言呢，就是说大南澳、金门、乌丘、马祖，那金门的部分，他研能会的研究报告，他有研能会有委托外面做一个报告，叫《地下水流与传输模拟技术之研究》，啊，它里面有这样的叙述，啊，根据资料得知，金门地区平均一年抽水量为300万吨，其补助来源为降雨，啊，但该地区之蒸发量，啊，大于降雨量，所以一旦抽水量过大，将会导致金门地区有海水入侵之可能。那如果你去看一下2013年的成果报告，里面也有提到说，它那边的这个水那个 pH 值超过8以上啊，所以事实上这个只是报告的叙述，那实际上去把它测的那个已经朝向于所谓啊较碱的方向来了。然后另外金门还有两个问题，第二个问题说太武山断层及金龟山断层啊，是影响 K 区东部基盘。啊，基盘岩分布最主要的两个断层，那它所有的报告就是用代号，怕你知道，所以基本用 K 金门，然后那个和平用 H 啊。如果你们看报告的时候会有这些发现。那小邱呢？小邱有一个问题，就说在那个民党执政的时候，他有一个小邱低放射性废料最终处置厂址开发计划环境影响说明书，他的审查结论。那刚刚我也秀出，就是说它有很多种。那其实这里面有，就是说有要求到一点，就是应详细评估何种渗漏对海域生态之影响。那另外刚刚也开始我也提到，就是说它那边的那个所有水井实际上都原化了，所以住乌丘的小丘的人呢，他那个水是不能喝，大概是我们由外面运进去的。那到底它那个盐化渗透到什么程度啊？这个是一个必须去好好调查的地方。好，这个是那个这个是环评的结论哈。好，对不起，那对不起，我们再看最后一个了哈。这个是有关那个高阶。高放射性废弃物最终处置设施选址作业，我们有一个就是说有一个提案，然后要设置这个厂，就是说我们来设置一个高放射性废弃物最终处置设施厂址设置条例。那这个已经超过17个委员签署联署了。那因为瑞竹这边说要求我先不要发，没有先不要提出去，那目前还没有提出去。那这里面有一个特点，就是说没有回馈金的哈，没有回馈金。那我把主要几个特点跟大家介绍一下。就说台电公司它是依照《放射性物料管理法》《放射性物料管理法》实行细则相关规定，在93年提出。
用过核子燃料最终处置计划书，那原能会于1995年核定，然后及规划前的工作包括五个阶段嘛，就是检测处置母盐特性调查与评估，94年到106年，所以这个结束之后就有一个2017年的报告。再来就是获选厂址评选与核定阶段，107到117年，接着是厂址详细调查试验阶段，118年到127年，那再来就是处置厂设计与安全分析评估阶段，128年到133年，然后处置厂建造阶段就是134年到144年。基本上就说我们这边的法条来这条法条来讲，最主要就刚刚我们提到的，就说把那个原能会讲的那个就是说避免我们把它全部说禁止就说这里面有把有就说高放射性废弃物还有常败衰型的低放射性废弃物应放在高放射性废弃物最终处置。那这里面就是常败衰型的低放射性物就是一个超系列，我们南语就有一些超系列，最主要就是像软硬炉里面的炉芯的那个炉芯的过滤系统那个数值或者里面换出来的一些 parts 都超系列。那超系列照我们原能会目前公告的是要比照美国要放在那个跟那个高阶核废料一样放一起但是现在目前是放在南屿跟一般的低阶全部粉放在一起像这里面我们特别提到就是说高放处置设施厂址不得位于下列地区人口密度高一点平方公里55人，然后我们低阶是60几个人那这个我们把它定为55人，还有政府公告为都市计划区，还有其他经政府依相关法令公告禁止开发地区，重大山崩地陷或火山活动区，还有地质构造重大变化地区，地表或地下水文条件足以影响处置设施安全或水能条件易改变地区，母盐具明显劣化地区，有明确证据证明在过去10万年间抬升达300公尺之区域，还有活动断层或地质条件足以影响处置设施安全之地区，再来就是地球化学条件不利于有效抑制放射性核种污染扩散并足以影响处置设施安全之地区那另外我们有一个特点，就是我们把那个美国那个有关那个100万年的那个稳定地质的一个把它化成实际的数字那这个数字就是说高放处置设施之设计处置100万年后应确保其辐射设施外一般人所造成之个人年有效剂量不可超过1毫西弗这个就我们把它直接化成，就是说100万年的定义是什么，就直接化成这些数据。然后因为我们很多核废料都是像低阶都放在所谓就是那些山地朋友住的地区所以这个我们有去跟大南澳的居民去谈，他们说 OK， 你不得我们维保原住民意愿，在原住民地区内设置高放射处置设施厂址，本条例不得违反原住民基本法有关之规定。那我们这里面也有提到，就是说于核定高放处置设施候选厂址公告前，候选厂址所在地为中心半径8公里内之村长、里长、乡镇市长、区长、县长、直辖市县长，如其中有人表达反对即停止核定高放处置设施候选厂址公告，那这个等于就是说你要公告这个候选厂址的时候，你必须经过这些民意如果那个
八公里的概念是什么？八公里，其实那时候我们在讨论的时候是也有人讲50公里啊，哈，那后来就是在宜兰讨论的时候，我那后来大家就说认为说，好，我们的紧急应变计划区现在有5公里变8公里，所以还是以那种概念去讨论这个事情，所以后来就定案为8公里。不过那个紧急避难区8公里，其实是不符合实际的需求。对，所以其实当时有很多人反对说8公里是不是太小了或怎么样，要50公里。但是50公里画下去的时候，就是说你会牵涉到很多的。50公里画下去，台湾已经从东边到西边了。对啊，差不多。对嘛，哈，所以便有这些问题。没有了。因为他，对啊，可是他那个地方，我们你针对大南澳，中部也才100多公里宽啊。你写那个自己找麻烦了，你写那个管理干嘛？对啊，你说这个是不是？8公里你写的干嘛啦？你现在就承认袁能会说的紧急避难8公里是合理的，对啊，所以你才用这个嘛。对，那个紧急避难8公里就不是一个合理的标准。所以其实这个就有很多的讨论，然后后来、就是、所以你不要写那个，那为什么要去写呢？然后，后来然后这个是同意嘛，哈？你只要他在若干距离之内进到某一个水系，那整个水系的全部都不行。对对对，所以后来就是在公投的部分，那之前这个是咨询嘛，哈？你如果说区长村长，区长、里长、县长不同意，那就不能公告。啊，如果他们同意之后，公告之后才有进入所谓公投。那公投这边就是以50公里内，就说核定高放核定高放处置设施候选场址公告，应以期限限号30内，该场址所在地为中心半径50公里之县市办理地方性公民投票，不受公民投票法第二条之限制。经公民投票同意者，等于高望处置设施候选场址，所以在那个公投的部分就有比较更多的限制了，哈，啊，其他大概都是比较那个低范的，OK， 那我的报告大概这些。请问你那个公投哈是全台湾的公投还是？50公里内。哦，50公里。就是你那个，譬如说，在南澳50公里就包含宜兰花莲、台中，甚至有些台中都南投。对啊，台北、桃园、新竹都靠了啦。没有，没有，50公里啊。没有，没有，没有。地图的直径化呀。就是说它是南澳的话。南澳对啊。没有那么远。北台湾有那么宽吗？南澳它已经到了那个了，它已经。花莲到乌斯比那里嘛，海边嘛，南澳哎，乌斯比台湾东西哪只有50公里？你看嘛，这个是直径14公里，是这个你讲是大南澳还是南澳？大南澳啊，这南澳是在北边的，这个是和平溪，北边还有一个南澳溪哎。这条是那个和平溪啊，对啊，啊这边就是绣花村嘛哈，啊对，啊然后这边。这边就是那个秀林了，所以你看，其实那个刚刚就是这个点哈、哦，这个为那个中心点的话，你看这个地方，这个146，这边就7公里了，那才7公里啊，所以它有它的七倍，这样子没有了，它那个7749哎，不是七倍，还有七倍远的。它后面右边东边就是海了，太平洋了、啊，所以台中会到台中南投宜兰呐、啊。宜兰本来就有宜兰、啊，花莲宜兰这个图上面就宜兰啦、啊，上面就南澳啦、啊。可能到不了台北。老师，这条和平溪就是宜兰跟花莲的、哦、交界。对啊，北边就已经是宜兰啦、啊。所以一般有些人概念不知道说有秀林哦，秀林跟我宜兰没有关。你去看的时候就是，过了这条溪就是就宜兰。这边啊，你上面写146那三个字的那边就南澳南溪了。哦，你说那个地点在南澳。那个地方就南澳南溪了、哦。这边上去就是有一个南澳南
南溪那边有一个叫神秘湖的那个地方，好、哦，然后就南澳北溪，然后就东澳南那个苏澳，对，哎，没有很远的，那没有很远，那个苏花公路从苏澳进来是104公里的，104到这边差不多150左右吧，大概到这里是170几。那个从南澳湾出来往和平这边的路上是140几公里，嗯、那个路，刚刚那个路在山上绕来绕去。是。好、哦，大概我报告，我稍微问，请多指导。换赖发回我踢馆。用那个台电的报告做一下。就是我们先把我的那个稍微介绍一下，因为很多这边是两边互相的那个， okay. 所以等一下一起讨论好不好 ？OK。